各位表友，你们好。今天我想和大家聊一下在9月1号发行的劳力士的新款2020年的手表。有的人可能会说了，哎呀，这都2个月过去了，你为什么现在才开始聊这些东西啊？我想说的是，因为前几天我很幸运的在家附近的 AD 亲眼见到了实物的新的 Oyster Perpetual 的几款颜色和新的绿水鬼，所以说这样呢，我可以更客观的告诉大家我对这些颜色的感觉和这个新水鬼41毫米戴在手上的感觉。好了，那我们今天开始，进入主题。我觉得今年劳力士主要有2个值得说的点，一呢就是41，二呢就是颜色。41嘛，毋庸置疑，就是今年的绿水鬼和 Oyster Perpetual 都变成了41毫米。有的人可能会觉得41毫米的水鬼很意外，因为在过去的几十年里，水鬼一直都是40毫米的表径。但是其实你看一下最近几年，劳力士干了一些什么肮脏龌龊的事情，这也没什么好意外的。比如说，你看像探险家1从36毫米变成了39毫米，然后探险家2从40毫米变成了42毫米，戴在手上就像一个盘子一样。还有就是这个去年出的白金款的耀 Master 2，这个是一个新款了，但是它一推出就是42毫米的，就很大。改动表径呢，我觉得对于水鬼来讲呢，其实可能是劳力士，想更加进一步的与 GMT 区分开。因为 GMT 呢40毫米，这样显得更典雅、更 classic 一点，而水鬼呢就更粗犷、更运动。但是把 Oyster Perpetual 和水鬼增加到41毫米，说明了什么呢？这个举动就进一步的说明了劳力士根本不关心这个市场的趋势，他只关心的就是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随心更从心的来做手表的研发。众所周知，现在市场上流行小表嘛，对吧？很多品牌都推出了同样的系列里面小款的表，比如说像 Panerai 的 Submersible， 对吧？已经减小到了42毫米，最近好多款都是这样的。然后Tudor 呢也出了 Black Bay 58，也是为了迎合市场现在对较小的这个表径的这个需求。但劳力士就和别人不一样，哎，你们喜欢小是吧？哎，我就不给你们。迎合人间这种世俗又低端的事情，这么平庸，那我还是交给 Tudor 去做就好了，对吧？你们喜欢蓝色的小钢表 Black Bay 58 Navy Blue， 给你们就是了，对不对？表壳和表链一体化没关系 Tudor Royal 你们考虑一下，对吧？所以劳力士还是根本就不关心玩表的人是怎么想的，他只关心的就是引领这个行业。他就跟像我喜欢的一个 YouTuber 说过，他就跟 Apple 一样，可能一些产品这个市面上没有，或者说现在不流行，但是我就去做了，我要引领，我要告诉你们喜欢什么，你们就要我做什么，你们就应该喜欢什么，这就是他们的态度。但是虽然这么说了，劳力士也并不是完全不听取大家的意见，就比如说像水鬼，它虽然把表径扩大到了41毫米，但是呢，它把表耳缩小了，然后把表链加大。那么这样呢，整体看起来就更加的协调一点这个比例。因为之前我在水鬼的那个测评里面我也讲了，很多人都不喜欢这个 super case， 所以这个表耳的缩小会满足很多人对它整体这个比例的喜欢啊。所以说，如果劳力士听取一部分人的意见的话，那么我觉得很值得期待的就是明年的探险家2系列。因为探险家2呢是在1971年推出的一款嘛，所以明年2021年是50周年的纪念。那么以劳力士的德性来讲的话，很有可能会推出一款50周年的纪念款，就像他们做的那个 Seedweller 和之前的那个第一款的绿水鬼 Kermit 一样。如果劳力士真的听取大家的意见的话，那么我猜测明年很有可能是什么？劳力士2会被安上陶瓷圈，然后呢，因为大家现在觉得探险家2呢比较大，所以我觉得有没有可能劳力士会把探险家2也变成41毫米的表径，然后把那个表耳稍微做的细一点，这一点我觉得还是很值得期待的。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设计上，我觉得现在你看水鬼把它加到了41毫米，然后用了 Oyster Bracelet， 然后 GMT 呢还是40毫米，但用了 Jubilee Bracelet， 就把这2种系列呢区分开了。然后呢，最近的20年，探险家2和 GMT 其实蛮像的，除了这个会转的表圈以外，和这个表圈当然了，这个颜色不一样嘛，因为一个是有那个颜色 ，GMT 是有颜色的嘛，然后探险家2是这个普通的不锈钢圈，不能动。但是我觉得有没有可能，因为是50周年纪念，所以劳力士会把探险家2做得更像1971年的那个原始的那一款？我觉得这一点是蛮期待的。如果真的这么做的话，我个人会是非常喜欢的。至于这个 Oyster Perpetual 变成41毫米，我觉得还是蛮有意思的，
因为劳力士有这样一个习惯，就是在不同的表款上啊，用同样的表壳。比如说像之前的 Oyster Perpetual 39毫米和这个探险家1用的就是相同的表壳，然后这个 Milgauss 和 Air King 用的也是同样的表壳，就是40毫米的这个不锈钢表壳。所以现在呢，因为把 Oyster Perpetual 变成了41毫米，那么现在仅存的39毫米的这个表壳呢，就是探险家1。所以说以劳力士的习惯，为了这一款表单独生产这么一个表壳探险家1啊，这个值不值得？我觉得这是蛮有趣的。所以说我个人认为探险家1也许在明年或者未来也会被改成41或者36或者40，这样呢就能节省他们这个生产的成本嘛，对吧？因为如果只是为了这一款表做一个39毫米的表壳，那确实有点不值当的，在我看来。所以说它有可能会直接就用一个他们现存的41毫米的表壳呀，或者36毫米啊，或者怎么样，我不知道。关于颜色啊，我们先说一下水鬼吧。在发行之前啊，劳力士在 Instagram 上狠狠地调戏了我们一把，一会儿给我们看一下蓝色的海水啊，一会儿又说什么 Out of the Blue 啊，然后再加上7月份的时候Tudor 推出了一款新的 Black Bay 58 Navy Blue 嘛，然后在18年的时候劳力士和 Tudor 就同时推出了这个百事圈的 GMT， 所以大家都以为在今年我们可能会看到蓝色的钢款的水鬼，但是 BOOM， 除了黑色以外，劳力士只给了我们一个蓝圈黑表盘的新的绿水鬼，然后这个蓝色的这个 Submariner 呢，还是只有白金款的，没有钢款。我个人对新的这个绿水鬼啊是比较失望的，因为没有任何创新。它其实怎么说呢，只是在把旧的这个 Kermit Submariner 的这个设计拿了过来，换上了新的绿表圈而已。而且经过多方证实，这个绿色的表圈呢和之前的这个陶瓷圈的绿水鬼呢是同样的颜色，颜色上并没有任何改变，只是表壳做大，然后把这个之前绿水鬼的绿色表盘换成了黑色表盘。在发行之前啊，我一度以为可能会推出的是什么呢？是一个蓝色表圈，然后有这个蓝色 sunburst 这个效果的这个表盘的一个钢的水鬼来替代就是之前的这个绿水鬼嘛，所以结果呢并没有让我很惊喜。但是很幸运，前几天我在我的这个附近的 AD 呢也有机会试戴了一下这个新的绿水鬼，果不其然并没有让我觉得很惊喜。然后它戴在手上的感觉呢真的很舒服，但是从颜色上呢，然后当时给我看这个表的那个销售呢戴的就是那个之前的绿色表盘的绿水鬼，两个表呢就是放在一起对比较的时候呢，很明显还是之前的绿水鬼呢更要吸引眼球一点，因为整个表表盘啊和表圈都是绿色的，然后就非常的闪耀。然后新的呢黑表盘配上绿色的表圈呢，并没有特别的起眼吧，我只能这么说。然后我觉得今年的重头戏绝对是 Oyster Perpetual 的新颜色，甚至我觉得今年啊劳力士用这个 Out of the Blue 这个 slogan， 其实它是很隐晦的。我觉得它有可能指的并不是这个水鬼，而是这个 Oyster Perpetual。因为什么？因为英语里面 Out of the Blue 是有一种就是说莫名其妙就出现的这种感觉，所以说很意外的一种东西。我具体有什么颜色我就不和大家说了，因为做过类似测评的人很多了，我只是说一下我个人的猜测或一些想法。有人说 Oyster Perpetual 出这个各种各样的颜色啊，是为了吸引更多的年轻人来买劳力士。我个人并不是这么认为，因为感觉你推出了很多颜色，但其实呢，这些颜色除了浅蓝色、橙色和粉色，剩下的黄色、蓝色和这个绿色呀，其实以前都有。只不过旧的 OP 呢用的是这个名称不一样，比如说这个黄色以前叫什么这个 White Grape， 然后这个粉色呢叫什么 Red Grape 好像是，然后之前的 OP 呢是这个 Sunburst 效果，然后现在新的 OP 呢是这个 Lacquered 效果。同样呢很幸运，我也在这个 AD 呢看到了这些新的这个表款，然后我个人认为呢，我之前最喜欢的是这个红色的这一款。但是说真的，我戴在手上之后呢，感觉，因为它这个上面的劳力士这个标志的字啊，印刷是黑色，然后再加上这个 Hour Markers 周围这12个点点呢也是黑色，所以整个看起来呢有一点脏，然后给我的印象呢就是一碗 tomato soup
上面撒了黑胡椒的这种感觉。然后还有就是这个他们说的这个 Tiffany Blue， 这个 Tiffany Blue 啊，我其实对它还蛮有期待的，但是戴在手上的感觉，它只让我想到了我嘴上的这个口罩，它和我嘴上的口罩真的是颜色一模一样，所以呢，还是蛮失望的。但是这些颜色里面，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绿色。这个绿色呢，是唯一这些款里面呢用了白色印刷的，和白色的这个周围12个这个点点，所以说呢，看起来整体很干净。然后这个绿色呢也很抢眼，所以说，这个还是我喜欢的。虽然我不会入手，但是，单纯的喜欢还是这个绿色的。然后我觉得这个 Always Perpetual 啊，除了这个颜色以外，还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这个表盘的效果是这个 lacquer effect， 而不是这个 sunburst。这一点很重要，就是它像之前劳力士70年代还是80年代做的那个 Stella Dials 这种质感。然后以前的这个 OP 的用色呢，就很像这个 Datejust， 因为 Datejust 就都是这个 sunburst 这种放射线的这种效果嘛，表盘上。但是它用了这个 lacquer effect， 就和 Datejust 区分开了，所以就并不会让人觉得啊，这是一款低配的 Datejust。啊，你可能之前戴了 Always Perpetual， 自己一看，哎呀，这不就是一个 Datejust 把这个 date 去掉了嘛，对不对？但是换了表盘之后，这就更像是一个独立的产品线，对不对？这也就是我之前所说的这个劳力士的运动款，你看它把这个水鬼和 GMT 区分开了，所以很有可能明年这个探险家2和 GMT 也会更加的区分开。我觉得这个是很有可能发生的事情，就是劳力士想把每一款这个产品。这一个系列都和另一个系列，区分的做的区别更大一点。还有一个点值得注意的就是，劳力士在最近几年有这种把运动款上彩色表盘变成黑色表盘的这个趋势。就比如说这个之前全金的这个绿色表盘的 GMT， 现在就没有了。然后今年呢，他又把这个绿水鬼的绿色呢，和之前这个 Smurf 白金的这个蓝色的表盘的水鬼呢，都变成了黑色表盘，然后把这个各种各样颜色的表盘呢，交给这个 Always Perpetual 这个怎么说入门级的这个手表。那么有没有可能劳力士，这就是将来劳力士的一个趋势呢？这个运动款的手表呢，将会是黑色表盘，然后把这个功夫呢都花在五颜六色这个表圈上。从而呢，提高劳力士的这个运动款的生产的这个效率，因为大家都知道现在运动款钢表是一表难求，所以说有没有可能劳力士想通过这种方法来提高生产效率呢？这一点也是很值得期待的。虽然我个人认为这个概率不大，但是也是可以大家值得期待一下。如果这真的是劳力士的这个一个设计的方向的话，那么我觉得下面最有可能被改动的那就是 Milgauss。大家知道 Milgauss 是现在劳力士运动款里面用色最炫的一个吧，尤其是这个 Z Blue， 对吧？这个蓝色的表盘配上橘黄色的秒针，再加上好像还有绿色的东西在上面，具体我不太记得了。这个 Milgauss 也10几年没有改动了。之前我也看到很多人说，有没有可能这个劳力士会把 Milgauss 做成之前这个复古款这个6541这个样子？如果劳力士真的按照我刚才所说的这个趋势发展的话，那么很有可能，我觉得 Milgauss 真的会变成一款有表圈的手表，然后去掉现在这个各种各样的颜色。那么如果劳力士真的这么做了，那么现在的 Z Blue 肯定也会价格也会不停的往上窜。好了，这就是我个人对这个劳力士2020年新款手表的一些看法和我的一些预测吧。当然，可能很多都不准，如果有巧合呢，也都是纯属雷同。如果你喜欢手表的话呢，那么就请你订阅我的频道，也请你在留言区呢告诉我你是怎么看的，或者你有什么同意或者不同意我的看法，都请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告诉我。谢谢大家，再见。